和食岛君今次同大家去到有得食岛君和牛 BBQ 同免费试饮多款葡萄酒的葡萄酒庄 Simone Winery。酒庄内依一间烧肉店弥宝山有多款和牛 BBQ 套餐，用的和牛全部都是岛根出产的岛根和牛。岛根和牛的颜色鲜艳，脂肪分布平均，肉质柔软，一入口肉香即刻布满在口里面，比其他牛肉岛根和牛的味道在口中停留得更加长久。点埋酱汁一起吃，美味程度倍增，真的可以吃十碗饭啊。来到葡萄酒庄又怎可以只吃和牛再回去呢？酒馆有十款免费岛根葡萄酒试饮放题，由红到白、甜到干，另外也有不含酒精成分的葡萄饮品，只要将葡萄酒倒入这个杯就可以任你试饮。因为没有时间限制，所以大家都可以慢慢品尝。如果不够喉，可以去这个酒吧用平价饮高级红酒，饮完还可以买回家或者做手信添。